凯文科斯纳水世界。我在读圣经吗？我不要看这个。他这个游戏是用辛普森的一个梗做出来的，好像是他们在电玩店打电动的时候，画面一个背景刚好就是凯文科斯纳水世界的这个画面，然后他用这个东西去改编出来一个完整游戏，应该也说是完整游戏，但是剧情都不太一样的。玩看，这个啊，凯文科斯纳水世界，丢40分，怎么玩？现在有很多小孩子凯文科斯纳水世界都没看过，好不好？但这是什么你都不知道。他到底是一个人要打多少啊？打多久啊？而且我到底是不是 boss 啊？怎么那么有钱啊？38, 39, 我是米尔浩斯吧？ This better be good. 开始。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What a rip! 我都还没开始玩，又要投钱了。可是我已经投10美了。What the fuck？ 好烂哦！我已经投了20枚下去了。开始。哎，我们以前打快乐旋风一代就是这个手势，我们都会这样交叉这样磨，超白痴的。凯文科斯纳水世界之拳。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What the fuck? 接关，接关，而且怎么只有一条命啊？这到底是28美还是25分25角啊？我靠！我等他搓完，我再过去。好烂！哦，一枚0.25啊，随便拿嘛，他好烦哦，好想死哦。左键，拿起了豆、泥土，还有捡道具的按钮。好啊，怎么用啊？好烦哦！什么凯文科斯纳？我想，这小时候没东西玩，只能这样子啊！40 quarters， 这应该可以接管吧？我好想揍机台哦！蹲下！我操！怪不得以前的按钮跟手把这么容易更换，那么容易坏，这让人暴怒哎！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我要放火烧了这家店。我怎么可能会知道下面是飞什么东西过来？以前玩大型机台都是用钱堆出来的，我到死了我才知道的。他到底是要开不开啊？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请问他建设完，那我干嘛？
哎、欸，我可以打他的枪。他什么时候会发射？那好难哦。在这边交易，用泥土交易植物。哎，水世界的泥土很值钱，我拿到了番茄植物。哎，你们怎么办啊 ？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好，我要往前走。OK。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哎，怎么没有人告诉我这个关卡是随机的？不要逼我摇台子哦！我以前都乱摇台子哦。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往前也不对，往后也不对。快往前，快往前！打 boss 啊！看一下，啊，还有，还有白色会掉下来。等一下哦。这两拳就要退，这节奏游戏，我不要前进了。啊啊，好痛啊！马琳娜，土地。土地只是一个传说。哦，他离开这边了。我记得水世界是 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我记得水世界的海上是不会有这么多东西可以把我船撞烂的。我的意思是，我刚刚逃出来那个地方是他们在水世界里面的一个海上小镇，因为以后的地球都是水平面暴涨，大家只能在海面生活，懂吗？所以泥土很值钱，可以换东西。水世界你们都没有看过电影吗？很经典呢、欸，就好像是《疯狂麦斯》的海洋版这样子。他航行了一段时间之后，想要休息一下。啊！我的妈！欸、我不记得有这个 啊！就是他想要这头吧？啊！我要走进去揍他吗？三拳，哎、欸，退后。四拳，五拳。很贪心哦，六拳，这海里面怪物好恐怖，看着美好的夕阳揍着怪物。因为浩子他们家比霸子有钱嘛，整天玩这些垃圾游戏。什么 Smoker 会付出代价？那些小喽喽吧，我记得好像是把他船给弄烂了，还是抢他东西的这样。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节奏越来越不对，我们要 reset 一下。有枪哎、欸！瞎干！无限子弹吗？Game
Game over. Place deposit 40 quarters. Game over. Place deposit 40 quarters. 哇，打一下我就要跳了。叫我是钢铁肚皮是不是啊？给炸弹，炸弹不能捡。Game over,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这操纵有够烂的，我不能边蹲边开枪，蹲着开枪，看到第一个时间反应就是要开枪，然后开了枪就蹲不下来了。之前在海上生存太久了。膝盖都坏了，好腰嘞！哦 ，Game over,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怎么时间都不一样啊？我一开始蹲下来也会撞到，我先开一枪再蹲下来也会撞到。Game over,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我们被木棒削到也算死哎、欸，怎么回事？上面是。整把剑都有毒，是不是啊？连那个剑身、剑尾都有毒哦，削到我就毒死了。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它这个射箭其实有一点微妙的时间差、欸，哎，它有的时候会快一点点，然后有时候慢一点点，真的只有一点点而已，没有骗你们。这游戏其实是故意改编的，有点难度这样。天哪！你看 ，Game over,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他炸弹竟然还能丢出快慢速球，等一下是要丢回旋球吗？左旋还右旋呢、啊？这胖子在这个世界练出这么厉害的技能。Game over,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怎么跳啊？这个要到最紧绷的时候跳这样子，太慢也不行，太快也不行。哦，好想死哦！啊！煞气进场，我看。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。让我准备好再来，来，下一根来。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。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。这游戏好难哎、欸。完了吧？我用枪打车子的意义是什么啦？把车打爆！乔伊队长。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他那个是。这个是什么？指尖陀螺还会子弹飞来飞去、欸？他什么时候眼睛会发雷射？我不知道啊。哎，过关了，过关了。怎么关了、啊？哎、欸，靠背。应该是没有找到陆地吧？忘了，好像有哎、欸。随手找到了陆地。哎、欸，我成功喽！我成功喽！走啊！他一直说我成功了，我成功了，怎么不走啊？机器设施，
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从水世界变成了终极战士啊！为什么蹲下来不能开枪啊？我是有关节炎是不是？游戏资料错误，没办法找到 key 啊？这是 bug 了吧？宝贝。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啊！我要过关了，我要过关了。哦哦，这三角。Game over. Please deposit 40 quarters. 哎，它下面还有第二个武器飞过来，哎，一起的，我怎么躲？他们可以不要在我一开始按 start 就马上雷射飞过来吗？你们不要看这游戏好像很简单，超难的。哎，花了$450，我终于赢了吗？你拿到了 key， 我没有 key， 水手回到了水上，水上才是我的家。那我干嘛来这个地方？那我一开始为什么要离开小镇？为什么要打败小镇的老大？我花费了这么多的时间、心血、耐力，结果发觉土地好像也没比较好。我为什么要回去？到底他妈的在干啥侠？我花了$450，就是为了这个烂结局。这是一趟寻找自我的旅程。漂流，遇到怪物，杀了一堆人，打败了异形，我终于才发觉，原来我自己的家才是最好的地方。人就是要干了才知道，先干再说嘛，对不对？你怎么知道后面是好还坏呢？这是一个励志游戏啦，你不干，你就不知道。水手等级最低分1，你是一个糟透的玩家。我要去哪里踹台子？与其做了这么多冒险，我倒不如待在家里好好坐着。怪不得现在肥宅这么多，边看电锯人边吃汉堡啊，多好啊！出去干嘛？浪费时间，还要被伤害，还要全身流汗、脏兮兮、这臭烘烘。待在家里啦，待在家里。我水世界啊，管他的，关游戏了，关游戏了。徒劳空虚，打到最高阶五颗星水手。只用$20，就是等于有点像是你只有一条命或两条命吧。而且再找到所有的秘密，也许你就能拿到真结局哦。才不要、欸，妈的，浪费时间，干嘛浪费这么多生命在这个上面啊？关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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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关掉。